功夫不负有心人啊，凑了得20个洞，收获今天第一枚，挺大。继续啊！哎呀，这活干的把手断了，这怎么整？哎，耽误抓虾了。好了，最后晒一下收获啊！今天抓的泸沽虾，俺抓了一条光鱼，就一条，把鱼扔了吧。工具不给力，今天要不然还得多。